粵港澳大灣區作為國家經濟增長新引擎， 為了對這個重要的國家戰略提供專業研究和見解， ACC成立了這個重要的粵港澳大灣區的諮詢委員會。 通過這個委員會，我們希望實現到三個主要的願景。 首先是通過政府政策作出建議， 為大灣區的關鍵發展策略作出貢獻。 第二是培育財會專業人才， 提高他們的競爭力， 進一步推動大灣區的發展。 第三是倡導寶貴的大灣區機遇， 使ACC的會員、 持份者以及整個會計界都受到得益。 今天是ACCA粵港澳大灣區諮詢委員會成立的典禮。 我覺得在這個時候成立這個諮詢委員會是非常之合時的，亦都是非常重要。 這個重要不單止是對ACCA， 亦都對整個香港。 大灣區規劃是一個有生命的一個發展，它會一路轉的，所以我們都要不斷地留意著，亦都要不斷地在過程裡面思考機會在哪裏，困難在哪裏，政策突破要在哪些地方，哪些現在做得到，哪些做不到。如果是這樣的時候，我們怎樣調整法，在整個大灣區發展規劃綱要裡面都是講緊 9+2內地9個城市，香港加澳門，這10個城市是錯位發展，然後是大家優勢互補，怎樣協調。因此在這個前提之下，我們一定要認清楚自己的優勢在哪裏。很希望通過諮詢委員會日就不同的範疇研究的時候，給多些意見。